同学，学校不能抽烟。你把烟扔了，我就当我没看见，不算你违纪的。那两个同学干嘛呢？跑哪去了？好像这不是烟，是糖。下雨嘞，他好像没带伞嘞，关我屁事！一个新来转校生，每天转什么转？看着就烦。走吧走吧。我觉得他很酷呀。淋雨不好，我们一起打伞吧，好吗？如果我说不好呢？那就给你打吧。不是说淋雨不好吗？一起走。